in the sky. Farò. Che fosso?说我好是吧？起来，起来！我，你谁呀？起来！哎，哎，说我脖是不是？哎，哎，手给我撒开！我要不然我削你啊！哎，摸我脑袋！我告诉你，刚才那俩都让我给削趴下了，你知道吧？你赶紧给我起来，听见没？哎，过分了啊！这个，不，你跟谁俩的？我揍你，信不信你？你打开，你这，哎，你这手放开，放开，换一个。哎，锁我脖是不是？勒我，换一个。哎。什么意思？你这手比我头发长，气我是不是？换一个。哎，男的，我是男的，哥们儿，换。哎，抱着沙发，水月昏花，凌乱头发，却渴望像电影主角一样潇洒。屋檐脚下陪着乌鸦，秘密。把手放开，把眼睛睁开，我请求你，小宋，我知道，我很优秀，但是这真是触碰原则的问题，行吗？你别再这样深情的摸我的脸颊，行不行？我知道你有钱，但是我真的不可以，放过我行吗？行，那今天我就只能陪你亲一次，行不行？你下一次别亲我了。来吧。